好了，老妈妈。啊，师傅你好，我的业障，我的业我自背。我业障我自己背。你是背不了的。老妈妈讲吧。你是几几年属什么的？1952。啊？1952年。属什么的？属龙。属什么？属龙啊？龙。啊。啊。想看什么？52年属龙的。啊啊。想看什么？我要问问身体。啊？问身体。啊，健康。不能够睡。不要讲，你用不着讲。老妈妈，啊，我帮你从上面讲下来啊。啊。第一，你的喉咙经常咳嗽，啊，干痛，哦，对不对啊？啊。啊。啊。第二，再往下看，老妈妈，你的心脏胸闷气急，对不对啊？啊。啊。啊。老妈妈，再往下看，你的肠胃非常不好，一点点冷你的胃就不舒服，要痛啊啊 啊， 啊！再往下看啊，嗯，老妈妈你的腰很不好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是，嗯，好，再往下看，老妈妈你的关节很不好，啊，嗯嗯嗯，再往下看，对。对对啊，老妈妈，你脚上有很多的鸡眼。嗯嗯嗯。说说。现在知道卢台长了吧？老妈妈，我告诉你，什么都看得见。你这个人一辈子就是非常的辛苦，你为孩子忙了一辈子。啊，嗯，怎么不讲了啦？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你的感情运非常的辛苦，而且老妈妈我告诉你，你有失眠的状况，对对，现在改了，不叫安了，叫对了，刚刚一直安安安，现在对了。老妈妈我再告诉你，你看看你52年年纪不算太大，但是老妈妈你的记性现在越来越差，对，换了。说老妈妈，你掉头发，你别看你头发这么多，你两边后面掉头发掉了很多。嗯。哎，不讲了。说。明白了吗？嗯。老妈妈，你要特别当心，你的身上可能会长东西，长不好的东西。说。听得懂吗？嗯。就是比如癌症之类的。哦。你现在马上要吃素。要吃素哦。啊，你如果不吃素的话，你还有，我看你现在已经有癌细胞了，主要是在你的肝和你的腰子上面。嗯。你的腰经常酸痛，动不动站的时间长一点点，你的腰就酸得不得了。嗯。啊。嗯。我听你讲了。嗯。老妈妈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你要开始念经，要好好的相信观世音菩萨。每天好好的求，嗯，要放生，嗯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而且你这个人，我看图腾，你经济条件不是太差，你放放生绝对没问题，就是你比较小气，嗯。老妈妈要多放生好不好啊？啊。我告诉你，我把他说了懵掉了，懵住了。所以老妈妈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念经。你是一个好人，你寿命很长，但是你很痛苦。是啊，对。对对对对对。你还想知道什么？没有什么。没有什么了。你好好的泡脚，把你的鸡眼泡了软一点，听得懂吗？否则你的脚会痛的，因为我看你现在的关节，膝盖关节很不好，呱嗒呱嗒会响的。啊，对对。会会会，嗯。会会。啊。其他没什么，老妈妈你不要发脾气，你这个人就是脾气比较大，以后不要发脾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
你不要去管他，好好的活着。你以后下次还能再看见卢台长呢，否则你走掉了以后连卢台长你都看不见了，对不对呀？嗯。好了，还有什么问题呀？没有什么，谢谢。感谢啊，老妈妈还有啊。你有一个眼睛非常不好。对不对啊？眼睛啊。有我眼睛不大。左眼睛啊，视网膜很不好，看东西模糊。是啊是啊。现在明白了吗？要流眼水啊。对啦。多点眼药水，少发脾气，晚上睡觉之前少吃甜的东西。老妈妈，多念心经，菩萨，你感觉到念经的时候，观世音菩萨的净瓶水浇在你的身上，你就会好起来了，好不好啊？你不算年纪很大的，不要以为自己很老了，好不好啊？师父，想请问要多少张小房子？哦，他要很多了，130张，好吗？他家里啊，他家里供了一个神，一个神位，他家里啊有个神位，这个神位慢慢的看看怎么样要供，他好像放在家里的右手边，进门的右手边的边上。你家里供了神了吗？有。看见吗？鼓掌。好，家里我都看得见。你现在老妈妈，如果你学心灵法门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念21张小房子，好吧？慢慢你到门口去问一下，他们会教你怎么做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个神现在不来了，是由鬼在这个神位里边，所以你就回到家里就不开心，对不对呀？对。对。好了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